赶上飞机了。嘿嘿嘿，你说你赶上飞机吗？我赶上飞机。好的。哦，豆瓣儿，我们要飞了。害怕不？不害怕，飞机可安全了。一般会提前1天到酒店去，这样第2天不会误了飞机啊，或者有飞机要是晚点了，赶不上船什么的。坐船来喽，豆包不太高兴呢。对呀，堵车了1个小时。豆包想看，你也什么都看不见。来 say hi， 跟阿姨说 hi。我们当天来的比较早，虽然堵了1个小时车，还是11点半就到了。票上面写的就是11点半到，所以你的票上会写你要几点钟到。你看11点半的时候人还是很少的，基本上不用排队。他们会给一张卡，上面写着你的 boarding card 的 number， 然后现在刚刚叫到7号，我们是11号，11号，要等到他叫到11号，我们才能登船。11是11，我们马上就要上船了。本来以为到了这儿拐一下就到船了。其实到前面还是蜿蜒曲折的，要排一个队，所以做好心理准备。没想到有这么长的队啊！大长队，好吧，但是右边已经能看见大船了。大船，看到大船喽！看见没？大船，这儿还能看见大船了。哇，真大呀！我们在等着进船里喽，进大船里喽。后边没有拍，但是这个时候进去以后要趁着人少。去服务台去做你想要的事情，比如说你要改吃饭的时间，趁现在去，不然的话后面就排大队了。来，船卡。Bien。船卡就是你的房间钥匙、身份证还有信用卡，在你网上 check in 的时候会让你绑定一张信用卡，船卡用的就是这张信用卡。Thank you。如果你有带12岁以下的小朋友，都要带这个手环。这个手环上有个条形码，如果娃丢了的话，能找到是谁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手环并不是特别舒服，
所以小朋友在晚上如果他想摘可以摘掉，但是出了房间要带着。哇，上去看看。哎呦，有点害怕。害怕是吗？这是我们的房间，是阳台房。游轮上可选的房间很多呀，有内舱房、阳台房，还有套房，还有更高级的总统套房一类的。我们选的这个呢是斜角的阳台房，这样整个房间的大小会大很多。你在网上订的时候，他会问你要不要选房间。选房间的话，大部分时间是要加钱的，但是多加了这么多面积，我们觉得还是值得的。我们的阳台是一个斜角的阳台，比别的阳台要大一些。可以看见所有人的阳台。我们的房间在船的左舷。后来事实证明，左舷右舷无所谓，因为它停在哪个港的时候，不一定是哪边朝着港，所以有时候左舷能看见城市，有时候看不见。这个斜角阳台的房间里边会多一些空间。小朋友要脱裤子了，快跑快跑！这是厕所，不大也不小。你想要去哪儿？你想要去哪儿？好的，那我们出去吧，走。有一艘 Carnival 的船走过来了，宝贝儿，鸣笛了，船鸣笛了，很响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说，游轮都是一个接着一个出发的，半个小时一趟。我们这个是最晚出发的，天都快黑了才走。开船喽！豆包困喽！Norwegian。这里是皇家加勒比的新楼，听说里边也很漂亮，下回有机会可以去坐。我已经是坐过很多次皇家加勒比了，这次想试试看别的邮轮公司，以后带小朋友可以去试试皇家加勒比。船尾有一个8层楼高的透明桥，可以站在上面看船开走。走的时候人还是很多的，往后能看见迈阿密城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告一段落了，我下边会再总结一下去岛上玩，还有这个船上的游乐设施，还会再发视频的，请大家期待。